十二月十号是世界人权日，同时也是两公约施行实施五周年。从2011年开放教师可以组织加入产业工会以及职业工会，不过教师不能罢工，会务假备受刁难，劳动条件受限。全国教师工会总联合会十二月九号邀请全产总顾问谢创志、前台大工会秘书长林凯恒等四名劳动局长参选者，针对教育劳动问题提出改善。我们目前各县市教师工会提出来团体协商，都是依法、合理、适当的。我想，就算是政府主管机关有他的考量，他也可以不予同意，但是不应该用一种刁难、刻意抵制来对待教师提出了团体协商。针对团体协约，前国立台湾大学工会秘书长林凯恒表示，教师的资方是学校，团体协约谈判不应该加入校长团体、家长团体和政府，让问题复杂化。回归到最基本、最基本的团体协约的精神，劳资双方来协商即可，家长团体、校长团体或是其他的行政当局都不应该置喙在这个团体协约里面。全产总顾问谢创志会中表示，台湾现在的教师劳动教育根本不及格，虽然法律已经通过教师筹组工会，但是校长和家长团体都对工会抱持敌对的态度。如果当上劳动局长，会将尊严劳动教育纳入十二年国教总纲，让孩子从小就培养劳动权的意识，同时争取教师罢工权，给教师工会更多空间。尤其在国民中学阶段，要有尊严劳动的基本概念教育，在高级中等学校以上，包括大专院校，尤其大专院校应该在通识课程，我们应该让学生有选择修读劳动基本教育的权利。我觉得透过劳动教育法的立法，让它普及化。在世界人权日前夕，全教总召开记者会，希望大家可以看到教师工会的瓶颈，就跟其他公部门受雇者面临的处境一样。目前为止，公务员、警察、消防员仍然被禁止组织工会。全教总呼吁劳动部尽快提出劳动三法修正版本，正视台湾受雇者劳动保障不足的事实。劳动部回应，劳动三法草案研拟出来前会听各工会的意见，目前正进行研修，草案何时出炉，时间未定。记者陈斗秀，台北市采访报道。